只不过已经反应过了。嗯，看一下，一上来是李锐啊。哎呀，要不使用这个手机试试看？对，结束了。都是自己的，是王浩啊，张嘉诚是吗？差了7厘米呢，也不是一个位置的啊。青锋李锐啊，是啊，嗯，别看李锐是学生，但是他经验更丰富。转过来，荆棘独立这支有了，李锐三分。这场比赛不太好赢，为什么呢？不是，就是你做解说员基本素养，不能去跟人互喷。好，回到比赛这边李锐，对，李锐只赢了2分。嗯，是，就是很接近，其实。看一下，可以，二平，看一下李锐。嗯，晃开这一下，这就是李锐啊，第一的山西大学球员，然后陷入的就自己了。嗯，青锋魔术，恭喜你！恭喜延年致命魔术获得我们的路人王大礼包一份，必须要开3分。李锐其实今天也有3分，对，但他打张嘉诚的话，你看，哇，轻松4-0，这总400块，也就是说张嘉诚现在已经拿走800块了。是的，啊，不一定是张嘉诚，也有可能是李锐啊。对，李锐，对，就是真的是，就看有没有奇迹。转过来，轻松，哎，剪身上，是，我不放上去，我贴在那，让你感觉非常难受啊。李锐直接3分绝杀，没了吗？2分11秒。Easy for ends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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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nce, put that upper belt, put that upper belt.